Hello，大家好，录一首神曲，气质另类送给你啊。在江湖风云起，浪迹天涯，百万里轩辕见我的诛仙，比我的气质另类送给你。踏马出征展风采，一招柔招这四海，面对着此刻心感慨，我的大旗随风在摇摆，拿起了这把翻云刀，狂乱的四方烈火烧，兵临城下我叫嚣，统军三军走一招，讨伐了时刻冷风吹，兵临饮酒酒一杯，呐喊声我的显军威，我的盼望家人早日归，征战时我的从未败，放下了美人放下爱，归来之日谁还在，我的伴我守在皇城外，当年一首另类曲，一倒万千美少女，问我手中这支笔，我的经历多少风和雨，想当年我的看如今，那些耀眼的功勋，身为中国最强军，我还有什么不甘心，当年呐喊的另类传了一辈又一辈，可是谁人能够体会，从没想过做王位，当年踏上了这巅峰，就他妈没有想过争，一腔热血在心中，可是人生太匆匆，当年谁与我为敌，逼我喊下这传奇，如今挂饼再次提，我的记住你夺万人迷，想把这样一首另类送给你，希望你能够喜欢，转发评论666 thank you。